慈悲消失了，其实呢都是从爱家吧开始啊。要不然的话，人人呢，我有爱心吗？啊，有爱心，但是呢，你吞噬一切众生欲啊，哈，不得手段哈。所以我们现在呢，开始，我们真的呢，要来斋戒啦。那这种斋，这个斋字呢，那就是洁净身心。斋字哈，就是洁净咱的心跟心啦。那这个就是呢，要护哈，保护我们自己的心，跟保护呢大地的物命啊，这种的心呢叫做斋哈。那戒呢就是防非止恶哈，那也就是护身体哈，护身正行，保护咱的心呐、啊，哎，向正的方向。向正的方向走啊，所以这叫做斋戒。好，那斋戒呢，斋能洁净我们的心灵啦，那可以保护咱的心哈，参加保护一切的物命，这叫做斋，听好清楚哈。那戒呢是防止这个恶哈，这个防非止恶啦，这种唔对的代志，咱唔通做；恶的代志，咱来赶紧停止。这种呢，就是保护咱的身躯，唔通去作孽哈。所以呢，就叫做斋戒啦。